行政院昨通过违规临时停车等罚金伫咧12块以下10项交通违规，唔免记点，嘛袂当检举的修正草案，互路权团体质疑讲是去害过路人的权益受损，尤其占用新种者的车位，是个牺牲着新种者的权益。行政院长陈建仁今仔日强调，这草案这违规也是有行政处罚。交通部长王国材嘛表示，草案送去立法院审查时阵，嘛也会当讨论。行政议会切一决议，10项罚1000字以下交通违罪项目，包含并排临时停车、消防栓头前停车、公车站牌10公尺内停车、在新障碍专用车位违规停车等等，未来被记点也免检举，引起讨论。我应该算不支持，我觉得还是可以解决，但是你可以去申诉。不会说很多什么微小的事情，然后都一直去检举啊，然后被记点这样子。对，我觉得这样是一件很好的事情。路权团体质疑未来违规停车情形可能会更加严重，不只造成驾驶的交通风险提悬，也连带影响过路人的安全，损害熟悉用路人的权益以外，也是变相放任违规，各点名占用新障碍车位，说明检举，未记点牺牲新种者的权益。身障停车格也一样是不能检举的，是完全剥夺身障的权益。违规停车等等的这个情况的。开罚上面本来就很弱，未来如果也取消了检举，取消了据点，对于违规人他是几乎没有遏制力。这个是为违规开后门，行政院长陈建仁回应，修法是为保障所有道路使用人，呼吁驾驶人唔通违规。交通部长王国材表示，是权宜的处理方式。记点的办法在去年通过以后呢，实际上对于职业驾驶人，还有甚至是一般民众的生活还有生计呢，都造成影响。我们虽然没有记点，可是呢，还是会有行政的处罚。衡量现在的一个状况哈。所得到的一个结果，权益的一个处理方式啊，哈，我想说，也不是说永远都会这样。王国材强调，行政议会通过修正草案了后，已经送到立法院，未来在立法院审查时阵，应继续表达意见，理性来讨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